这4种猫一旦被抛弃，就相当于送死。第一，白猫，在猫界，白猫属于颜值圈底层，所以流浪中会被其他猫严重的嫌弃，甚至针对，很难生存。2，布偶猫，大部分的布偶猫肠胃都很脆弱，没有健康的饮食就容易拉稀、呕吐，在户外根本就无法生存。3，三花猫，三花猫是猫界公认的刘亦菲，而且大多是小母猫，因此容易导致无节制生育，严重消耗身体。在外流浪的三花猫，如果得不到及时的救助，很快就会走向死亡。4，暹罗猫，它们一生只认一个主人，一旦被主人抛弃，很可能会抑郁而死，因为它是贵族猫，一旦流落在外，生理和心理上的折磨都会加速它们的死亡。